与奸情。鸡鸡鸡，哪有鸡的事儿？最讨厌别人说我是演员，演员这个词太神圣，喂喂，担当，神圣派。咱们有钱买票啊，咱还是去治治眼睛吧。什么造型还行？到我这就是还行，脑子得聪明。我是人物，人物有需求，就承认你是一傻子不就得了？